迟早会出名的。就说的我又开心又，其实我也知道我也几斤几两。今天我穿的这身衣服像什么？平时很少这样穿，不知道你感觉像什么？今天我要去排练啊，就是前天周六去排过一次的那个戏啊，第二次排练。这次我要演的是一个越野跑的教练。那我这个人就是不太运动嘛，除了最近两年在冲浪之外，其他的没有什么运动，所以我也很少有运动的服装。但是他们想问我有没有类似的教练的衣服，我就找了一套就相对最接近的来看一下，不知道像不像啊。那今天是排练的第二次，上回的话就是也讲了，就是分享了，就是导演啊，还有一个表演的指导特别认真，对这个片子的表演啊，整个就挺重视的，然后我也挺配合的，我也想演好排好。那这个教练的话是第二主角吧，第一主角是这个运动员，然后教练是他很重要的一个角色来推动他，跟他的关系也是比较微妙。那他们找这个教练这个演员也找了蛮久，但是有各种原因啊，临拍前不久还是没确定。那我也是因为我的一些时间的问题，我也是一开始没有特别留意，后来我才去发了那个试镜的视频。只剩两天，你代表的是全省，而不是自己去比赛。现在这所有人的工作都是为了你，你懂吗？视频，然后导演就马上联系我了。之前有一个很合适的，他觉得然后档期不行，然后后来找了很多人，他也觉得蛮专业的，蛮好的，但是就是看到我的视频之后，觉得我有另外一种教练的感觉，出乎他意料之外的，然后所以他 cast 我。然后同时还有另外一点，就是他听到我的口音嘛，我的口音有那种复杂的南方口音，既不完全是广东口音，也不是我的家乡的口音。然后他跟我聊了一下张颂文，已经很火嘛，他说的时候我还没太在意，但是我对他有印象不深，就是隐秘的角落里面我对他有一点印象。后来最近的狂飙里面他大火，然后我后来就去搜了一下他的视频，因为他本来就是广东人嘛，而且他是韶关客家人，他的家乡话应该跟我是很接近的，所以他说的话确实跟我有点像。通融一下嘛。通融什么？你们家刚搬来厂子的时候啊，你爸还是跟我爸的一个车间的呢。当然他是在北京电影学院毕业的，他的普通话后来是经过了训练，就是比我的要好很多了。但是他拍的戏，他的角色里面的话，就是把那个南方的口音给表现出来了，就感觉跟我挺像的，跟我年龄也差不多，所以，然后我就对他看了他蛮多的视频，然后导演也是因为这一点，他觉得，哎，可不可以尝试一下我说一下方言，就是以比较真实的这种说话的方式去演。因为我知道我的普通话不好，所以我就很刻意的去矫正我的普通话，去就有点生硬，就是我啊，把那些老在想，哎，这个怎么标准，怎么标准，其实反而使得我这个很怪，反正别人一听就你我再怎么认为已经标准了，但是听的人都会觉得，哎，你这是南方口音，怎么很重啊什么的。导演这么说之后呢，就是他说想尝试用最自然的方式去说的时候，哎，我感觉就是，哎，是不是可以有一种非常放松的方式去，还没有压力的去随便说。导演是给我这个空间了，然后我不知道结果会怎么样，然后同时他也希望我在口头禅上可以带有我自己的方言啊，怎么舒服怎么说这样的。那我
也是觉得蛮好尝试一下。还有就是有趣的就是我另外一个朋友，他不知道我接的这个片子，所以他根本不知道就是我刚才前面说的这些东西。他也发了一个消息给我，他说我最近看到张颂文很火，你跟他口音特别像，他现在出名了，他说你也迟早会出名的。就说的我又开心又其实我也知道我也几斤几两啊、嗯，反正就是挺有意思的关于张颂文啊、但不管那么多了，就认真去演吧啊、就该准备的准备好，还是总之把片子把这个人物给演好了，那肯定就是对得起自己，也对得起那个导演和所有的工作人员吧。我上这个课表演课的话也是不断的让学生知道，就说要放松，要从心里面去感受这个角色，然后就不要想的太多，自然的去表露，这样的话就你就最有可能你自己跟这个角色融为一体，而不是去完全的去演另外一个人，那样的话你会再怎么样都是不是那么自然的。所以我目前我觉得我要做到的就是放松，然后当然该训练的还是要训练，比如说台词方面，我不管是什么语言，我自己的家乡话也好，国语也好，英文更不要说，都是我的一个最大的挑战和障碍，还是这方面还是要学。但是我能够在我比较放松的情况下的话，我估计就说至少就做到做我自己是有可能的。进来学校了，咱们又在拍摄，又在拍摄。哦，他们学校很多。著名的导演啊，什么圈内的人啊，在做讲座，其实还蛮想有机会来听一听呢。这学校很小，因为它是一个专门的电影学院嘛，只有电影专业，没有别的专业，所以就是大概几栋楼，两三栋楼，在一个山坡上，提早到了，早了五分钟，他们在准备，他们在吃早餐，我先看看剧本。六点整，天要黑了，拍一下这个洛杉矶的街景吧。你看洛杉矶的夜景，排练刚刚结束啊、哎呀，聊了很多，也练了很多，那个。总而言之吧，就是导演很认真啊、我也学到很多东西，也很多东西很多方面需要真的去练然后提升。就导演的话蛮细心蛮认真，然后对我的帮助也很大。一次一次的练，虽然有点点，就是一点点啊、哦，绝对不是说很严重，就有一点点感，就有一点点啊，就是那种感觉有点稍微练得多了那么一点点，因为毕竟就是，会怎么说呢？
过度的消耗这种情绪的话，对表演现场表演的时候是会有一些影响的，但是我对我来说我觉得不会有很大问题，因为我这个就是表演的经验来说和包括怎么样去那种有一些不足的地方的克服的方面的话，就还真的需要这样反复的练。再说离拍摄的话也有一个星期，也并不是说啊就是马上明天就演，明天就演的话今天可能你不能过度的去消耗，但是还有一周的话，我是真的希望有这样的比较深刻的体会，体验到我就说应该突破的方面，然后同时也让导演觉得就是他想要的这个状态，如果是能达到这样的效果的话，我是真的是愿意去一次两次三次五次六次这样去排的。 OK， 那今天就是那个Paul，我说演父亲的一个队员的父亲的又是我认识的朋友，所以整个演员的团队的话基本上都是我合作过或认识的还有 Jason 确实是他也都是认识。